从来都没输过。可以，秀姐可以休息一下了，不要支配我的工作，好不好？等我吃不下去的那一刻，我肯定会休息的。不要随意支配我的工作，行吗？行不行？没熟吗？臭了。啊，拿走去不？哎，这。你闻一下，拿起来闻一下，很臭。我刚就吃到一个臭的，不臭吗？我鼻子瞎了吗？给我再闻。不臭吗？嗯。那你吃。重新换一块别的，加2盘别的，都加1盘。不臭吗？你是不是失去嗅觉了？没有啊，真的假的？挺好吃的，咋整？老表你滚！秀姐怀孕了。姐，你不会怀孕了吧，姐？给我搞点肥的。他们问秀姐怀孕了吗？你不会怀孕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我怎么可能怀孕？我怀什么孕？小胖怎么那么慢？嗯。我的个娘嘞！这孩子不是一个合格的美食主播。香蕉拿来，我吃点来。我吃的够慢了，因为我只能这边嚼，我这边昨天下午拔了智齿。你吃的已经很快了，吃的已经很快了。来，我来，刚拔完牙，别吃了。你看吧，姐妹，没有一份钱挣的是容易的，知道了不？没有一份钱挣的是容易的，啊，刚拔过牙你不得接着吃。所以说，女人都是女人啊，以后大家说话的时候。啊，稍微友善一点，友好一点啊，没有别的意思啊。秀姐说的真对啊，谢谢大家支持，没有别的意思哈。好好吃，我去，好甜，这个香蕉好甜好甜，我的妈呀！为什么这么甜？香蕉好吃，又香又甜。好好吃，好好吃。这个是广西高山上的那个青皮香蕉，
挺好吃。孜然掌勺